你说的很棒哦，食物当然是好吃的比较重要吧。肉燥饭加香菜撒胡椒。我现在找到了另一个极端的邪教徒，完全不能苟同的邪教徒。肉燥饭加香菜加芋头，真的啊！故意的对吧？你是故意的对吧？你已经超乎了人类可以跨出的那一条最后的警戒线。哈？你是不是想被开除人籍啊？啊？合理吗？我在此判处你违反人类的善良风俗，你犯法了，你真的犯法了，这样不行，我判处你邪教邪教认定，你这个没有救了。